睡觉还有正确姿势。胡老师，你刚才在做什么呀？老师得确定大家的睡觉姿势对不对呢？睡觉还有姿势，不就是这样吗？我们的颈椎是有生理曲线的，当我们平躺的时候，脖子和床中间自然存在一个空隙，枕头就能填充这个空隙，在睡眠中支撑颈椎。那我侧着躺呢？侧躺的时候，不准枕头会让我们的脖子歪向肩膀一侧，时间长了会让脖子上的肌肉变得又硬又痛，就是人们常说的落枕。为了保护我们的脖子，正确使用枕头很重要哟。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我一定好好枕枕头。为什么想睡觉时会打哈欠？好困啊，写不下去了。你昨天是不是又看动画到很晚才睡呀？我现在好想睡觉。我一直想问，为什么想睡觉的时候会打哈欠呢？对哦，为什么呢？哒哒哒哒，这本书上有说当身体疲劳的时候，呼吸会变慢，我们吸入的氧气变少，体内二氧化碳增多，氧气供应不足了。啊，那怎么办？打哈欠能让我们吸入大量的氧气，增加体内氧气含量，暂时的减轻疲劳，对身体有保护作用耶。不过还是要好好休息和睡觉哦。我记住了，小朋友，你知道为什么想睡觉时会打哈欠吗？打呼噜的人为什么吵不醒自己？嘟嘟嘟嘟嘟，早上好啊！早上好。你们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你。吵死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我都不记得了。爸爸，你打呼噜那么大声，自己听不到吗？这个嘛，一般打呼噜的人都听不到自己打呼噜的声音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们的大脑在睡觉的时候，用来处理感受的意识神经中枢会暂时关闭，对声音的感知力会下降。即使打呼噜的声音强烈到足以唤醒意识神经中枢，但醒来的同时，呼噜声也停止了，所以一般都听不到自己打呼噜。爸爸，我记得你以前都不打呼噜的呀，为什么会突然打呼噜呢？导致打呼噜的原因有很多，我昨天应该是因为嗓子发炎导致的。所以打呼噜都是因为嗓子发炎吗？不是哦，打呼噜是由于睡眠时气流通过狭窄的咽部震动发出的声音，像鼻炎、扁桃体肥大等疾病都会导致咽部通道变窄，造成打呼噜。而肥胖的人因为咽部周围软组织脂肪堆积，也容易压迫到咽部而打呼噜。如果长期打呼噜，一定得去医院查明打呼噜的原因，尽早治疗。或者找个隔音的房间，不打扰其他人。那可不行哦。打呼噜不仅会吵到别人，也会影响自己的身体健康。频繁打呼噜的人可能出现呼吸暂停，导致血液中的氧气含量减少，长久以往可能诱发高血压、心脏病等问题，严重时甚至会导致猝死。居然这么严重啊！猫小帅之前上课趴着睡觉的时候也有打过呼噜哎，他需要去医院检查吗？
偶尔因为睡觉姿势不对，压迫了喉咙，也会导致打呼噜，不用过度紧张。猫小帅，你上课睡觉？快要迟到了，我先去上学了。